录节目很累的，那我想要再强调一下到底有多累。有一次我们的录影是在礼拜天，那礼拜天那一次一次要录两集，那老师不是老师，制作人说的是上午下午各录一集。当然我看到这个时程表的预定我是不太相信啦，我就感觉应该是上午录到下午录一集，然后下午录到晚上再录另外一集，一定会 delay。 那礼拜天录影的话，我们幼童战队这一组有一个习惯，就是我们会在录影的前一天大家再集合一次，把这个内容再做一次讨论跟精进，那这个也是应该的。所以我想礼拜天要录影，然后礼拜六傍晚或晚上来讨论，那礼拜六嘛，所以从起床到讨论中间还有这么大一段时间，应该是可以很从容的来准备这一集的准备。好，结果果然我想的是不对啦。礼拜六起床之后，早早的嘛，然后我就开始想说，反正还有这么多时间。那结果呢，出乎意料的要让我花时间的是找衣服，因为一次要录两集哦，所以你就要准备两集的衣服，你不能两集都穿一样嘛。其实包括观众也是一样，如果有观众是来报名看两集的话，他两集也需要穿不同的衣服，这样才不会在荧幕上看起来好像都一样。好，那这问题就来了，我喜欢穿那个科学 X 博士的白大衣，那白色的衣服要配里面的衣服，其实说实在的不是那么容易可以让大家看出说我衣服有变化，所以一次要录两集的时候，你就会考虑说我到底要穿什么，那这个时候就花了蛮多时间。那再者，当然这天也要出门嘛，所以今天礼拜六出门的时候我要穿什么也需要考虑一下。那再者，因为我住的比较远的关系，那我们的这个节目有配合的饭店，就是在这个捷运中山国小站这边的华国大饭店啊，这边也再感谢一下华国大饭店，这个赞助我们参赛选手们这个选手村啊，真的是帮我们非常非常大的忙哦。那改天另外要仔细把它记录一下，在这个准备行李的过程中就花了很多时间了，结果我弄到快中午，那中午的时候我就想说，好吧，那赶快吃一吃就出发了，因为我想要在跟老师一起讨论之前能够自己再稍微静下来一下，做一些调整跟精进，就是跟老师讨论之前我自己先再冷静的仔细看过一次再去讨论会更有帮助。所以我中午就稍微随便吃一下，然后下午到了咖啡店，然后点了咖啡跟可颂，然后开始就认真改写我的稿，然后四点跟大家准时到了老师的指定地点，我们开始讨论。那讨论其实是一个蛮，说实在蛮花时间的事情哦，因为我们队有这么多人，所以每一个人会有每一个人的稿子给老师看。那看的过程中，我们也会彼此去提出意见来帮对方做一些修改。但是那个时候你会发现，有些时候在讨论的时候，我举个例子来讲好了，我用我自己的例子来看，如果说我想要讲一件事，我想要讲说，好，就一句话好了，我是个太空科学老师，或是我是个太空科学博士，这两件事情的描述的重点不一样，可是这两件事都是事实，我既是老师，我也是博士，没有错。所以就这一句话的时候，我们会有两个层次的修改。第一个层次是说，我配合我的上下文，我到底要讲我是个科学老师，还是我是个科学博士，这个是一定要改。可是另外一个层次是说，我内心里面我想告诉大家我是个科学老师，还是我是个科学博士，这点要改。所以在我们讨论的过程中就会出现两种层次，一个是内容方面的讨论，一个是讲者本身想要呈现的内容的讨论，就是大家会觉得说你应该要讲的是太空科学博士，可是我觉得我想要讲我是太空科学老师，所以这边就会出现一个跟讲述的内容无关，跟个人的心态有关的另外一个问题。好，所以这边会花很多很多的时间，这个时间跟内容无关。我讲更直接一点，它或许还跟分数，或许有关，或许无关啦。可是这边就是个人的感觉。通常在这个地方，我的感觉会花很多时间去讲说，老师跟各个组员之间，跟讲者本身的心态，这个花很多时间。好，那我再回头讲述到底有多累吼。四点开始讨论，感觉很早。可是不知不觉啊，我们讨论的时候常常会有一个毛病，这个毛病我真的觉得它有一个什么毛病，就是会忘记自己是为了什么在讨论。就假设好了，
我今天再回到说，我今天说我是科学老师还是科学博士这件事情，我们讨论的重点是，在这个竞赛中，这句话应该要放博士还是放老师？可是他很容易不知不觉发散到说，我为什么会想要把自己介绍成老师而不是博士？那这个就是发散到另外一个人生观的问题。当然，人生观也会跟节目的内容有关，因为老师跟队员们必须要真的想到，真的完全了解说我到底想要讲什么，所以他就会讨论说我，或者是我这个人到底在表现的过程中，我想要呈现出什么？所以我为什么一定要讲老师？为什么一定要讲博士？那个观念变成需要沟通。可是这个沟通下去就会变得无边无际，会花非常非常多的时间，所以不知不觉，不知不觉说着说着，已经从四点变可能六点了这样子。好，那在讨论的过程中，说实在的，我们大家还是会花比较多时间在自己的题目上面。所以当别人在认真的讨论，我今天刚刚我举的例子就是到底是博士还是老师的时候，可能就我只能做我自己的事了，大家只能做自己的事了。可是他其实，在讨论这个议题的过程中，可能会变成一个激辩，就是你为什么要这样想？你不应该这样想，你应该这样想，你不要这样想。好，那个激辩的过程中，我们就必须在那边做自己的，就是只好做自己的事。所以，等于说，这个沟通讨论的时间里面，可以具体拿来把稿子做精进的时间变得比较少，反而是有一部分是拿来做观念上的沟通。好了，那通通弄完之后呢？我今天说我这个人是一个很按时吃饭的人哈，六点多七点的时候就开始有点饿起来了这样子。好，当然现场我们就准备一些，刚好有小点心。那我们那个最棒的婚礼主持人千曼刚好主持完婚宴过来，他还拿喜饼过来，所以我们就开始吃了这个喜饼了。可是说真的啊，拿着这个喜饼当正餐，就是虽然好吃哈，可是该吃饭的时候一直拿饼干当做饭在吃。其实还蛮，就是吃几片之后就有点吞不下去了。然后在后来我们制作人也有来，还有带三明治，那我也吃了。可是我就觉得累的地方就是这样，正餐这件事情，像我这种有毛病的人哦，就是我一定要喝一个热热的汤啊，吃一个热热的饭或面，才觉得像有吃饭。如果很饿的时候，一直叫我吃饼干，三明治，其实说实在的，还有一点点痛苦这样子。而且我配的是水。那就觉得更难过了，所以就喝着就吃着吃着就是必须在这种，我就说这个就是一个有点恶劣的环境哦。那当然后来因为实在是配水配到有点吞不下去了，那制作人刚好有带这个奶茶过来，我就也喝了这个制作人感谢他的这个温馨的奶茶啦。那那个时候你可能会问我说，那为什么你不下去买个东西来吃啊？楼下随便就有便利商店，买个关东煮，买个茶叶蛋都可以啊。这就很难。说实在的，就是大家陷入一阵热烈讨论的时候，赶稿改稿都觉得时间很迫切了。你会觉得有那种进入时光隧道的感觉，怎么刚刚四点，现在六点，现在六点，现在八点，就不知不觉。第一个虽然饿，可是你不知不觉时间就过去了，所以没有想到要去吃饭这件事情。再来也是，你今天可能老师在改 A 队员的稿子的时候，你期待说，待会他讲完之后就换我讲，所以你会有一种不是不好意思哦，就是不太敢离开，因为我与其去吃饭，我绝对我说我要去吃饭，我要去喝个热汤，我一定要下去楼下买一个关东煮，绝对不会有人说好，可是会不太好意思离开。那个不太好意思的感觉是来自于我想要赶快把我的稿子弄好的心情。所以就不知不觉就没办法离开那个现场，有时候连倒个水可能都觉得不太敢，因为我要把握讨论的机会，赶快把我今天想要改的改完。好了，就说着说，不知不觉，我们弄完的时候已经都将近12点了这样子。那12点的时候就回到我们今天刚刚说的这个，热情招待我们，还要再说一次的这个华国大饭店。去了之后，然后 check in 完进去，我印象中已经一点多了，因为是十二点出来，好像也还我因为十二点我还是忘，反正我进去的时候，我印象中已经一两点了，然后才发现说啊，对哈，没有好好真正吃一个晚饭呢。那我就想说，赶快洗澡算了，这样子就也不要吃了。结果洗完澡两点多躺下去之后，就开始睡不着，睡了半天，躺了半天，才发现真的很饿很饿的时候，真的不容易睡着。那还好我身上有带一些。这个麦片棒这种干粮，我就拿起来吃一吃。吃完之后继续睡，
睡还是睡不着，因为其实如果是以一个像我这种食量不小、食量正常的人的话，麦片棒还真的不够吃。一直躺到忍不住了，我五点真的没办法，我再下去楼下便利商店买了一个这个泡面，就你说那个时候当早餐还当晚餐，就把它吃完算了。吃，再回去睡的时候，那时候已经早上是五点左右了，睡着睡着还是睡不着，我才觉得说哇塞，那我这个压力真的是已经大到极点了。那我们那天九点就要进棚开始梳化，预计大家是一起八点半要出门，那我动作慢的人，我七点大家就要起床，所以我五点半才在吃面，我到七点真的只能睡一下下。那我又躺下去的结果，后来到了七点之前，我真的这整晚是连一分钟都没有睡着过，这真的就是压力的来源。然后七点到了，我还是正常起床，我出去好好的吃了一个早餐，那个早餐我吃的是一个馄饨汤跟水煎包，我真的已经感觉好像超过24小时没有吃到热食的刚有泡面了，好好的没有好好吃一餐的感觉。好，然后到了摄影棚之后，九点一进去，大概就是摄影棚的感觉，就是一进去之后自己就不是自己的了，就开始梳化啦，练稿，而且今天这一集里面我有要上台，所以开始认真的忍不住就开始背起稿来了，弄着，然后开始录影，录着，其实你看上台的人一个一个上去，其实时间过得很快。我印象中九点开始，到十一点开始录，录到已经好像一两点了，都还没有录完的感觉。所以真正吃到第一口饭的时候，应该是两点，应该不会差两点太远。所以你想一下，我从八点左右吃的早餐到两点中间就都没有吃东西了，所以这个压力就是这样来。而且还有强调过一次，摄影棚是冷的不得了的，所以它真的还是一个蛮痛苦的过程。然后想说好，那两点可以吃饭，那总算可以放松一下了，还没了。上午场因为我没有上台，所以中午那个换场休息的时间，我们要去录那个 YouTube 的版本。所以你既然待会要录 YouTube 版本，虽然 YouTube 版本的压力比上台小很多，可是它仍然是一个网络上面会留下记录的东西，你也不敢乱讲。所以那顿饭吃的也不安心，你边吃可能还忍不住要边背那个稿。好，然后录完之后就好吧，那总算暂时这个把吃饭时间度过，有一些热量了，然后把 YouTube 录完了。那下午刚好是我要上场的时间，我就忍不住又开始一直背，准备我自己的稿子。全部的压力真的就是来自于到了我上台之后结束了，压力才从结束。也就是这个压力是从星期六的早上开始，一直到礼拜天的晚上为止，中间还包含没睡觉。那这中间代表了真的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压力的过程。所以，我录这个可能没有什么特别的营养哦，只是想要告诉大家说，如果大家在觉得说，上节目这个感觉是压抑什么地方，不太懂，为什么每个人都这么说的话，那我现在把这个我从录影的前一天的大大小小事完整记录下来，希望可以帮助大家以后如果有这个想要有任何录影或者是上节目经验的人呢，可以大概了解一下他这个压力到底在什么地方。如果第二季有要来的话，可以来试试看。